小娃娃，你也没有妈妈吧？你好像没有名字，我就给你取个名字吧，就叫西公主，好吗？公主，你好像也没有我这样的皇冠，我就把我的皇冠送给你吧。真漂亮，现在你就和我一样，是高贵的公主啦。爸爸，你看，你给我买了皇冠给洋娃娃戴上啦，你看漂不漂亮？漂亮，特别漂亮，但是呢，没有我们家小爱漂亮。明天就是奶奶的生日，记得给奶奶怎么说吗？我早就记得啦，祝奶奶福如东海，长流水，寿比南山，不老松，对吧，爸爸？真乖，呵呵。爸爸，你以前说妈妈去了很远的地方，那妈妈什么时候才回来呀？等你长大了，有爸爸在，我也是很幸福的。什么危险？你一定要记住啊，找警察叔叔帮忙，知道吗？死了，哥，那边有个包，过去看看，快点！顶住了啊，哥们儿！哥，好多钱啊，我们拿走？不行！以前咱们俩都是干了些小打小闹的事情，这次不一样了，这次有个人死了。肯定会查下来的。那咋办啊？走！等等，咱们想要拿这笔钱，就要毁尸灭迹。那个，前面有条江，咱们把车开到对江里面去，神不知鬼不觉。什么呀！啊，一个大男人，让我背这么重的东西！
说了，你别从你姐家拿那么多瓜果蔬菜的，你偏不听。自己买不花钱的。你姐还指望这些卖了贴补家用，你看你。那我们的不也拿了东西的吗？反正我说什么你都不听。哎，老叔啊。是个娃娃，你看这个裙子啊，这个娃娃可不便宜。咱们玲玲你也想要这样的，我给拿回去。哎，这么贵重东西，一会儿肯定有人找，你给我放着。我捡的那就是我的，就这荒郊野岭的。哎哎，老叔，你看上面，那，有个小孩。还有钱儿，这个金项链，它金的吧？这裙子，这些真皮的啊！现在管那么多干嘛？哎，救人要紧！哎，这是荒郊野岭的，这么一个孩躺在这儿，这是不是太奇怪了呀？奇怪什么呀？赶紧送卫生所去！哎呀，别给咱们自己添麻烦！什么麻烦了？救人要紧，走！哎。哎，把项链拿出来。不给。放在我这儿，要不然你又不想花给别人了。你不是要给这孩子看病吗？这医药费我可不想花我自己的钱。看病也用不了这么多钱啊。反正不给。我让你拿出来，你拿出来呗。就是，你冲我凶什么凶啊？你说吧，我嫁给你这么多年，你给我买过什么呀你啊？对不起，对不起，医生。那孩子怎么样了？我说你们是怎么当家长的？孩子一身的叉叉，头也受了撞击，伤口我是处理好了。我刚刚问了一下，孩子什么都记不住了，可能是头受到撞击的原因。先回去观察一段时间，拿些药先回去吃。如果有什么问题再回来找我。不是医生，我们。医生，我们会好好照顾他的。那好吧，待会走的时候记着把那个医药费结了。好。你干嘛呢？哎呦，我也觉得这孩子可怜啊，这父母找不着得多着急呀。我觉得呀，我们可以先养着他，等他父母来找他。你之前不是嫌麻烦吗？现在，哎呀，我也觉得孩子可怜，那咱怎么办？把他扔这儿不管？况且我可以拿金项链养他呀。张玉兰一心等着有钱人来报答她的大恩大德，可是她却不知道自己终将竹篮打水一场空。于小爱自从醒了之后，由于年龄太小又失去记忆，渐渐地认定了张玉兰夫妇就是自己的爸爸妈妈，而张玉兰和朱红瑞只能暂时给于小爱起了个名字叫小梅。哎，你说这孩子的爹妈是怎么回事？公安局咱们跑了这么多趟了，也没人来领孩子呀。哎呦，你说这个孩子现在脑子也糊涂，还管咱们叫爹妈，我心里都慌得很。万一他父母不来，你咱咋办呀？还能怎么办？难不成你再把他扔出家？哎，我就这么想的。咱们可不能当那个冤大头，是不是？替别人来养孩子。哎，我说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啊？这个活生生一条人命。你怎么想的呀？哟，你呀是菩萨心肠，可你有菩萨那个能耐吗？这一天到晚吃喝拉撒，哪样不是钱呢？哎呀，我说你这个人，多个人多双筷子嘛。我们可不能昧着良心干这事啊。有本事啊，你就多交点钱回来。自己都是泥菩萨一个，自身难保。妈妈妈妈，姐姐抢了我的娃娃。一边去哈！谁是你妈呀？那娃娃也不是你的。不是，哎，小梅，小梅，来，慢会说。妈妈说她不是我妈妈。
小乖乖啊，妈妈呀刚才生气了，胡说的啊。妈妈为什么生气？是不是小梅不乖？小梅啊，小梅很乖啊，不哭了不哭了，来爸爸带你出去玩去啊，不哭了啊，走了。张玉兰没有想到这一等就是十多年，期间好几次想抛弃于小爱，可是丈夫极力的阻拦。后来一家人到城里开起了小面馆，于小爱也很懂事的帮忙，这才渐渐打消了张玉兰的念头。在她看来，有一个免费的劳动力也算对得起自己的付出了。别来这么多事儿，你怎么又在这看书呢你？哪没事儿，爸妈醒醒。玲玲，我跟你说，你把你大学那些书都收起来哈，别给你妹妹看，她整天光这个看书，什么正事儿都不干。行了行了，一会儿我扔了就是。你那个男朋友怎么样了？这么有钱的富二代，你可不能一点危机感都没有啊！你要不抓紧，被别人给抢走了。哎呀妈，你女儿我又不傻。他不提结婚，我自有办法。什么办法呀？怀孕了？你怀孕了你？有点让，要被我爸知道还被骂死我不可。反正现在我有了资本，就不用担心。你打算什么时候跟他们家摊牌？其实我早就想给他们说了，但我最近听说他们公司好像出了点状况，要是过不了这道坎儿，可能会破产。不会吧？这是不是他们家考验你的？我听说好多有钱人都喜欢来这一套，我也弄不清楚。先观察观察再说吧。嗯，妈今天跟你下个线，跟你补补哈。坐一会儿，给我拿杯水啊。哎，好。没有呢，我把那儿收出来吧。朱玲大学毕业后一心想要嫁入豪门，反而是没有机会念大学的朱小梅对姐姐读的家装设计专业产生了浓厚的兴趣，一有机会就拿着朱玲用过的教材自学。刘老板。哎，小梅，我能不能再借你电脑用用？啊，可以。哎，小梅，你太客气了。什么什么？我在垫着啊，反正空着也是空着，你想用啊，随时来用就是了。来，你坐这儿。谢谢。你们怎么办事儿了？这样，你把修改好的马上给我传过来。老板，打印东西。哎，好，能用下电脑吗？可以。小梅，你让一下。不好意思，能用下电脑吗？不好意思，你让你让。老板，帮我打出来。好的。不好意思，打扰你创作了。没有，我就胡乱画的。没有啊，我觉得你的设计挺有创意的。我就是一个初学者，很多问题都还不懂，不像你，你一看就是内行。我有一个不情之请。什么？我能不能拜你为师啊？
这班师就不用了，要不这样，说我明天什面有微信，咱们可以互相交流一下。我还有事，好吧，好了吧？哎，多少钱？10块钱。谢谢。好，慢走啊。 原来你不是在打印店上班的，对了，你是哪个学校毕业的？我家里条件不好，没机会念大学。我姐上大学读的是设计专业，我挺感兴趣的，所以就把她用过的书拿来自学的。怪不得，说实话，我挺看好你的，我觉得你有这方面的天赋。 改天有空我请你吃个饭吧。好啊，到时候我还得请教你很多问题呢。老师，谢谢啊。谢谢啊。怎么样？ 还长得呀！哎呀，你说你想什么呢你？我前几天才刚告诉他们家孩子的事儿。我跟你说哈，我可是找不到他们这公司是真不行了，这坎过不去了呀！你把孩子打掉，这将来孩子出生了之后吃什么喝什么呀？这你到底多大呀？啊！还有，你幸亏现在出这个事儿是吧？ 那万一结了婚呢？结了婚就没人，咱们找谁去啊？不行，哎，妈带上去，走，咱们把孩子打过去。哎，正好嘞。哎，给我带孩子出去点事儿。你干嘛去？啊？这不是我刚跟她男朋友分的手，我带她出去散散心。分手了？你看，我都说了，连个正式工作都没有，哪个男的愿意要你？哎，你放什么屁呢你？ 受罪，走。你早晚把女儿给坑了。老板，二两牛肉面。哦，好。这本书送你。这怎么好意思啊？没事，就一本书嘛，你拿着好好学习一下。那好吧，谢谢。对了，我们公司也有家装设计这个业务，有没有兴趣到我们公司上班？ 我上次看你的设计，我觉得很有创意。我那个就是小打小闹、胡乱画的。你不用谦虚了，我觉得你很有天赋。干我们这一行，天赋很重要。你要是到我们那儿上班，你的业务能力可以得到很大提升。你不愿意啊？行，我也不勉强。不是，我也很想去。 但是我妈妈肯定不允许，她一个人在面馆里忙不过来。那这样也太屈才了。哎，你看，要不这样，我给你配台电脑，你在家里边做兼职，你把做好东西传给我，我给你发工资，怎么样？你还给我配电脑啊？没有金刚钻，怎么揽瓷器活呢？你也不用担心，这电脑的钱从你工资里边扣，怎么样？那行吧，我试试。 不过我就怕我设计的东西你不满意。慢慢来吧，我看好你。行了，别光说话，吃东西吧。朱小梅在张耀杰的指导下，专业素质有了长足的进步。慢慢的，她开始接受张耀杰安排的一些工作，同时也得到了相应的报酬。 而且，朱玲最终还是放弃了孩子，她不愿让自己的下半辈子绑死在一个破产的家庭里。没有了男友在经济上的支持，朱玲被逼无奈，开始试着找工作。可是眼高手低的她却屡屡遭到拒绝。我们看了你的设计作品，中规中矩，但是我们南海集团招聘员工的原则不太符合。对不起。
谢谢。哎呀！哎呀！哎呀！奶奶，您没事吧？摔哪了？没事没事，麻烦你帮我解一下哈。哦。哎呀！哎呀，不行，姑娘，哎呀，麻烦你给我打下120，我这腿好像是……哎呀！哎呀，行行行，您别着急，我给你打。哎，忍着点啊。忍着点，没事吧？哎，喂，120啊，我这边有个奶奶，她摔伤了。嗯，姑娘，今天可是真谢谢你了。对了，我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名呢。奶奶，您不用谢我，我叫朱琳。哦，啊，您放心，医生说了，您就是轻微的骨裂，只要在家好好注意休养就行了。啊，没事。不过。看您这么大岁数，这么热的天，怎么还一个人跑出来呀、啊？嗨，我这老太婆啊，闲着没事干，也闲不住。哎，今天我孙子上班呐，文件忘带了，我给他送到公司去。嗨，看这出这事。没事吧？没事，就一点轻伤，都包扎好了。你看，啊，这是朱琳，今天多亏他送我到医院的。谢谢你啊，给你添麻烦了。不用谢，举手之劳。这样吧，朱琳，今天奶奶为了感谢你，请你到家里做客去。不用那么麻烦的，您还得注意休息呢。嗨，不麻烦，奶奶还感谢你呢啊！去吧啊。奶奶很少请人去家里吃饭的，赏个脸吧。那好吧。走吧，就在门口了。行，走吧啊。没你。哎，不用不用不用，我走得了。嗯，不用不用。琳琳，赶紧进来坐。哎，奶奶慢。小杰，赶紧去倒水去。哎，哎，奶奶，哎，您家可真大呀、啊。嗨，大有什么用啊？平时小杰一上班，就留我老太太一个人在家里，闷得慌。今天你来了，客人多了，热闹。来，喝水。啊，谢谢。哎，哎，慢点。来，坐呀。奶奶，哎，这照片里的是谁呀、啊？这，那是我儿子、孙女，可惜啊，他们都不在了。奶奶，事情过去这么久了，你就别难过了，啊。奶奶，不好意思啊，我好像问错问题了。没事儿。我儿媳妇儿生我孙女的时候难产走了，我儿子和我孙女儿又出了车祸，到现在我孙女儿都不知道到哪儿去了，没找着。不提那些了，今天你到我们家来就是我们家的客人，应该高兴。奶奶，您就是应该高高兴兴的才对嘛，您看这还不有一个孝顺的孙子吗？对呀，我还有孙子在我身边呢。奶奶你放心、哎、我会好好孝敬您的。哎，玲玲，琳琳，琳琳喝水呀。啊。琳琳。琳琳。
乱七八糟的，吵什么呀？妈，我记得小梅刚来的时候，不是有包东西吗？你给她收着的，放哪儿了？你想干嘛呀？你别管了，放哪儿呢？你快想想，在哪儿呀？你快想想。哎呦，都这么多年了，我。姐，你想想嘛。哦。一边去哈，我不是你妈，那娃娃也不是你的。现在咱们知道小梅的身世了，那我们就可以名正言顺的问他们家要一笔钱了。他们家有钱吗？当然有，只是没看到。我去阿奶奶家呀。他那个家又大又豪华，至少得几百万一套呢。而且，他好像和那个装修公司也有关系，那家公司的老总还叫他奶奶，但具体什么情况我不知道。不过，绝对很有钱。我现在有个想法，你带点小梅去认识家人。我？啊，咱们计划计划。把你妹妹支开，兴许这个事儿就能成。行，那咱们先做什么呀？哎，老朱，跟你说个事儿。什么？你想让琳琳去冒名顶替？张玉兰，那你说那个可是小梅的亲人啊，你要去要那个抚养费我没意见，但是你要这么干我坚决不同意啊。哎，你想过没有，让咱们孩子进了那个家门，房子车子不就都是咱们的吗？你就不想让孩子过得好一点啊？咱们不能昧着良心干这事儿。我告诉你哈，这个事儿你必须配合，要不然老娘跟你离婚。我以后啊，还得不认你这个爹。奶奶，呀，小林来了。哎，就是，这是我妈，我和我妈特意来看看您。您好些了吗？哎呀，好多了，还麻烦你们来看我。来，坐坐坐坐。哎，我给你们拿水果去啊。哎，哎呦，真是麻烦你们来看我们，来吃点水果啊。哎，这孩子啊，那天回去以后呢，就老是在我面前提起您。刚才正好我们也在附近办事儿，就过来顺便看看您了。小林呐，特别讨人喜欢，又聪明，我挺喜欢他的。别看了，老人家，这个照片里的小孩，哎呀，别问了，没关系。这照片呐，你们的小女孩是我的孙女儿，这个呢是我儿子，我孙女她妈生她的时候难产死了，
我儿子和我孙女儿出车祸也走了。哎，老人家，您现在有没有空啊？能不能上我们家去一趟？哎呦，我有一个特别特别重要的东西啊，想要交给您看。什么重要的东西？我觉得那个东西啊，一定跟您的孙女有关系。啊？和小爱有关？嗯。我就闹不明白了。妈，难道你认识他们呢？哎呀，要不上我们家看了再说。行，听你妈的。我跟你们走。来来来，哎，进来坐，哎，有客气哈，哎，哎，来来，哎，赶紧的啊，嗯，好的，快进在里面，一会儿我给你拿哈，哎哎，快坐。呀，这是。爸。这就是我给您说的于奶奶。哎，好，来，来一下喝水。谢谢啊。嗯，坐着喝。又把黄豆冲茶给咱们用了。嗯，想要吃水果。哎呀，别那么客气。没事，爸，切点水果来。没有。老人家，你看，这是不是你孙女的东西？妈，这是什么东西啊？高姐，我跟你爸爸从悬崖下面发现你会受到重伤，现在就穿这个裙子，手里拿着这个娃娃。妈，你这话什么意思啊？其实我们啊，不是你的亲生父母。什么？当年呢，我跟你爸从悬崖下面发现你，你受了重伤，年龄又小，头也摔坏了，这出了院以后什么都不记得了。我们为了给你找你的亲生父母啊，去派出所跑了很多趟，最后没办法，就只能帮你领养了。没想到看你又遇上你的亲人。你真的是小爱，小爱，我苦命的孩子，你妈生你的时候难产走了，是奶奶没有看好你，是奶奶没有看好你啊，我的孩子。对了，小爱，我记得你腰上还有块胎记呢，啊？奶奶，你说的是这个吗？小爱，你和你爸爸出了车祸以后，掉到江里去了，好长时间才把你们捞上来。可是奶奶没有看见你，奶奶以为你被江水冲跑了，没想到奶奶活着还能见着你呀、啊，我的孩子啊！你别伤心了。没有，奶奶是高兴的。奶奶，我去看看我妈。哎，应该的。啊，去吧。
您放心，现在我虽然找到了我的亲奶奶，可你和爸爸永远都是我的爸爸妈妈，我一定会孝敬你们的。小爱说的对，你们呐，永远是小爱的亲生父母。以后啊，咱们就是一家人了。爹，你奶奶一个人住挺孤单的，要不然你搬过去跟她一块儿住。那怎么行啊？你，我不是用你爸爸陪我吗？就是，以后啊，小爱可以经常回来。这样吧，今天咱们吃个团圆饭，对，想吃什么都行啊。我要去看店，你们去吧。哎，这，哎，别管他，这店里啊确实不能没人开门。玲玲，你进去收拾一下吧。啊，去吧啊。真是太谢谢你了。我现在有个想法，你带点小梅就是一家人。我？啊，咱们计划计划，把你妹妹支开，兴许这个事儿就能成。行。因为这地方是我设计的，怎么样？很不错啊。哦，对了，你今天约我出来有什么事儿？我一直有个问题想问你。你说。我想问一条路怎么走。什么路啊？去你心里边。杨杰哥，你什么意思？你别乱开玩笑。我没开玩笑，小梅，我认真的，给我次机会吧。你一个大老板，我就是个临时工，怎么配得上你？这有什么呀？关键是我喜欢你，我喜欢你积极向上、勤劳诚实，我喜欢你的一切一切。怎么不说话呢？你不说，当你默认了。你严肃点儿。你同意了？嗯。一个人回来了。嗯，玲玲去她奶奶家了。你真是费尽心机啊！我很好奇，玲玲身上的胎记你是怎么弄的？那也不简单，找人做也就是。你倒好哈，白天让你配合演戏呢，跟个死人似的，幸亏没露馅儿，要不然跟你没完。张玉兰，我看你中了魔障了。哎，谁不希望自己家子女陪在身边？你倒好，连哄带骗，还把自己女儿往外送。亏你还个大男人呢，本不光那么赚钱啊！你也不想想，玲玲去了他们家什么身份？这前途一片光明，你这等着享福吧你！享福？什么感兴趣了，本都忘了。小梅回来了。啊。今天回来这么早，你姐在酒店吗？你姐啊，她找了个好工作。现在人在公司里面，以后很少回来。是吗？什么工作这么忙？你管这么多干什么呀？我告诉你哈，你姐不在家里面，多帮我们做点事儿，别整天玩你那破电脑。妈，我知道了。奶奶。您说蓝海公司是我爸创建的，可他都去世那么久了呀。这多亏了你爸爸他那几个好兄弟，虽然你爸爸去世了，可他那几个好兄弟还保留着你爸的股份，这样奶奶老了才有个保障。那
耀杰哥是？小杰啊，小杰是奶奶资助的一个贫困生。小杰这孩子啊，心地善良，又能干。现在公司的一切事务啊，就由小杰来打理。这老天有眼呐、啊，让我孙女儿也学的家装设计，以后公司的一切事啊，可以交给你啦。奶奶，您放心吧，我一定会努力让我爸的公司发展得更好的。哎，奶奶，嗯。你以后就叫我小爱吧，我本来也叫这个名字不是吗？我还觉得这名字挺好听的。可以呀、啊，不过你爸爸和你妈有什么想法？没关系，您可以私下这样叫我呀。行，小爱，哎，我的小爱回来啦。奶奶，哎，出了叶子，奶奶，这次给买了营养品，嗨，吃的。哎，小杰，快过来，快过来，奶奶跟你说一个天大的好事儿，来。奶奶看你高兴，什么事儿啊？哎呦，奶奶这一跤啊，摔好了，把我的亲孙女儿摔回来了。奶奶，你什么意思啊？你把我说懵了。嗨，玲玲。就是小爱。真的这么巧？千真万确。小爱啊，当年从悬崖上摔下来，没有掉在水里，后来被他的养父母救了，把他抚养成人。哎呦，这十多年了，我终于找着他了。真是老天有眼，奶奶恭喜你们总算重聚了。可不是吗？朱琳终于顶替妹妹朱小梅的身份认亲成功，顺利地住进了于家。同时，为了彻底打消于奶奶和张耀杰的顾虑，她甚至主动提出做亲子鉴定。当然，她送检的 DNA 样本来自妹妹朱小梅。于奶奶看到 DNA 检测报告后喜极而泣，更加地确定朱琳就是自己遗失多年的孙女儿于小爱。儿子，叶子，咱们家小爱找不回来了，你们放心，我会好好照顾他的。老天有眼，让咱们家小爱也学的是家装设计，以后你们的事业后继有人了，你们就放心吧，儿子。大姐哥，要不我们还是低调一点吧，我不想弄得沸沸扬扬的。你就说我是你的新来的秘书，这样我也可以向你多学点东西，还可以帮你打打杂。你说的也有道理，现在你身份比较敏感，还是低调一点。走吧。来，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位呢是我们新来同事朱琳，现在任我秘书，大家欢迎。谢谢大家，请多多关照。你们先忙吧。他跟张总在一起啊？谁啊？哪个女的？你认识吗？之前他的面试设计师的岗位被我给 pass 掉了。天哪，我不会把关系户给得罪了吧？你呀、啊，自求多福吧。你说和张总认识，何必说问我们这个渠道呢？这不为难我们？这设计的不错嘛，
谁的作品啊？算是一位外联设计师吧，挺有才的。最近呢，我想把他招到公司来，给他一个正式的职务。可以啊，既然是人才，就应该多加招揽嘛。行，待会儿他要过来，我和他谈一谈。耀杰哥，你才是公司的老大，你说了就算。以前是，现在啊，我最多算一个职业经理人，你才是真正的老板。你别拿我开玩笑了。我哪敢呢？那行，你先忙着，我出去熟悉熟悉公司的环境。行，你去吧。皇天不负有心人啊，我终于算是熬出头了，未来这一切都是我的。请进。廖杰哥，来坐。那个设计图怎么样？客户满意吗？这设计没什么问题。对了，我告诉你个好消息，我想正式聘用你成我们公司员工。这个。你不是想转正吗？拖这么久，生气？不是，耀杰哥，我现在只能接受一些很简单的工作，我专业基础还很欠缺，想再多学习一下，才能对得起这份工作。这学习可以慢慢来嘛，你转正以后，你工资也多一点啊。其实还有另外一个原因。我妈想让我帮忙打理一下家里的面馆，我要是找一个全职的工作，她肯定不同意。我就怕她一气之下，连兼职也不让我做了。这挺难为你的。行，要不你先这样吧，这事情先放一放。好。我的天哪！只知道他在做兼职，没想到竟然在蓝海公司。看他们的样子，难道张耀杰知道真相？不可能啊，如果他知道真相，为什么不揭穿我呢？哎，不行不行，这个朱小梅得赶紧让他消失。对了，说个题外话，晚上有时间吗？请你吃个饭。好啊，但我得先回去帮我妈。你定了吃饭地点告诉我吧。行，等我电话吧。嗯，我先回去了。行，你先去吧。杰哥，刚刚那女孩谁呀、啊？跟你一个姓，朱小梅，就我说那个很有天赋的外援。啊，那结果呢？可惜了，因为家里边原因。耀杰哥，你看你都主动提出邀请了，他还不同意，这太不识抬举了吧？既然咱们都这样了，还何必热脸贴人家冷屁股呢？这公司少了他一个，又不是不会运作了。这倒不至于，毕竟他为公司创造价值。这事再等等吧。啊，行，你说了算。奶奶，我回来了。说你带我见奶奶也不提前说一声，我什么都没准备，就过来吃个便饭，让你奶奶见一面。奶奶，小杰，你们回来了。我跟你介绍一下，
这是我同事，就设计特别天赋那个。你叫小梅吧。小梅哈，奶奶好。那坐吧，我给你们去洗水果去啊。谢谢奶奶。爸爸，你看，你给我买了皇冠给洋娃娃戴上了，你看漂不漂亮？漂亮。你怎么了？不至于这么紧张吧？不知道怎么了，头有点疼。是感冒了，我去拿药。哎，没事，不用。不好意思，你看吧，来，哎呦，真是的，我端着吧。给我吧，我再拿去洗洗。哎，奶奶，我扶您啊，坐。来，姑娘坐。姑娘啊，多大了？24。哦，24了。你父母可好啊？都挺好的。不瞒你说，你真像我一个故人。哎呀，一天到晚不干正事儿，你看我给你爸都忙成什么了，你不过来帮帮忙？我跟你说，别在这儿兼职了哈，晚上待在家里。为什么？为什么要把我锁在家里？玲玲，你放心吧，我把他电脑都给砸了，他以后呀休想再出现你们公司，也别想勾搭那个张幼杰。你自己上心点啊。奶奶，我有件事想求你。什么事啊？奶奶一定帮。其实我发现我越来越喜欢耀杰哥了，就是不知道该怎么说。这是好事儿啊。不过一个小姑娘家家的是不能太主动了。这样吧，这事儿啊包在奶奶身上。行不行？好。谢谢奶奶。怎么了？怎么还不高兴啊？不是不高兴，我就是怕万一耀杰哥不答应怎么办。嗨，你是不知道啊，这小杰呀最听奶奶的话了。这样，明天奶奶就去找他说去。嗯，谢谢奶奶。哎呀，谁让你是我的乖孙女呢？哎呦，我的乖孙女长大了，知道喜欢人了啊。奶奶，这也太突然了吧。奶奶，我跟您说，我有女朋友了。啊，有女朋友了？奶奶怎么不知道呢？就我之前跟你说那个小梅。小梅？小杰，奶奶知道，这现在时代进步了，早就不是什么媒妁之言、父母之命的时候了。可是，
奶奶还是想求你答应奶奶。奶奶毕竟就小爱这么一个孙女儿，你和小梅谈的时间也不长，还没什么感情，你跟人家说一说，不谈了行不行？奶奶，什么事情我都可以答应你，但这感情……这感情可以慢慢培养的嘛，两个人在一起时间长了，自然就有感情了。小杰，奶奶今天跟你说句掏心窝的话吧。奶奶，您说。自从小爱回来以后，奶奶是很开心，可是奶奶在心里堵得慌。这么些年，她一个人漂泊在外面，吃过多少苦，受过多少罪，奶奶一想起就心痛。难得小爱喜欢你，你又是奶奶看着长大的，把小爱交给你，奶奶放心。小杰啊，你就答应奶奶这个要求吧，奶奶保证，就这么一个要求。你如果不答应，奶奶死不瞑目。奶奶，你放心，这事情啊，我再考虑考虑。阿姨，请问是朱小梅的妈妈吗？我是她男朋友张耀杰。阿姨，是这样的，我几天没看见小梅了，挺担心的，我就过来问问。你们的事儿我们坚决不同意，以后别来找他了。为什么？老板，牛肉面。哎，好。二点。好好好，稍等啊。还是老样子，不要辣椒。哎，你们这儿有没有大蒜？有。我再给多加点葱。张耀杰一边联系不上朱小梅，另一边又被于小爱步步逼迫，万般无奈之下，他只能选择先稳住于奶奶。耀杰哥，小爱，你又出来有什么事吗？我就是想跟你待一会儿。要不咱们过去走走吧。不走了，刚刚走的会脚都累了。耀杰哥，其实我真的很喜欢你，你怎么就那么不愿意接受我呢？我不是听奶奶说你同意了吗？不是，是这样的，我这人吧比较慢热，咱们刚认识，要多接触一下，互相了解。好吧，那周末你陪我去爬山吧。行，到时候再联系吧。爸，我求求您了，眼看女儿我就要成功了，你不能在这个时候给我添乱啊。这小面馆就先别开了啊。别说了。我再重新给你租一套房子，我求求您了，你就带着小薇先出去躲一躲。女儿啊，你吃人家的喝人家的，你难道不觉得良心不安吗？就你有良心啊，那个朱小梅的吃我的喝我的多少年啊，照你这么个说法，她非跳楼死了算了。不，爸，女儿这辈子就只求您这一件事情，
就答应我吧。等女儿以后有钱了，我十倍百倍都还给你。我求求你了，就先别开这个小面馆了，行吗？你们就不怕纸包不住火呀？只要你别给我们坏事儿，我们这个事儿就不会出问题。爸，我求求你了。在妻子和女儿一强一弱的夹攻下，朱红瑞最终选择了妥协。很快，他就卖掉了面馆，带着一家人住进了出租屋。而张玉兰为了防止朱小梅破坏自己的计划，把她软禁了起来。妈，妈，你为什么把我锁家里啊？你不让我做兼职，我也没做了，你放我出去行吗？我们还不是为了你好，你可就别闹了哈。过段时间啊，我们再跟你慢慢解释。那你把手机给我总行吧？我保证我不出去。那可不行，你是不是又想跟那个张小姐联系？得罪你了，为什么不让我跟他联系？反正是不行。哎呀，你就别再跟我们闹了哈。等过段时间啊，妈给你介绍个好的。好好，妈，我都听你的，你说什么都行。但是你给我点空间行吗？我就看个电视，上个厕所。这可是你说的哈，我保证，我绝对不出去。我去看看电视，上厕所也方便。哎，别追了，孩子憋坏了，让他透透气嘛。透什么气？你这个混蛋！小梅啊，小梅，你就听爸一句，出来吃点吧。你都一天没吃东西了，爱吃不吃？少说一句。多少？出去撞点事儿，想丢了魂儿一样。谁说你耍什么心眼儿？反正这一次，我把这个门看得紧紧的。小梅。爸，爸，为什么所有好的都要给姐姐，而我从来什么都得不到？你什么意思呀？我知道你们为什么不让我跟张小姐见面了，因为姐姐看上她了，对不对？从小到大，所有好的东西都给姐姐。就连大学都只让姐姐去念。我知道家里条件不好，我不给你们添堵。但是这次，你们也太过分了吧！就因为我男朋友条件好，你们就对我做出这种事儿吗？你胡说什么呀你啊！我都亲眼看见了，你还想骗我吗？我亲眼看见姐姐和我男朋友在一起。是啊，你也知道你姐她比你优秀，她跟张耀吉那才是天生的一对呢，你着什么急呀？以后给你介绍一个不就行了吗？你们为了算计不惜把面馆都卖了，我是不是你们的女儿啊？小梅，你别误会。话都说到这份上了，咱们挑明了呗，你就是我们从山沟里捡的。妈，妈说的是
真的吗？要是我们把你从山沟里捡来，你能有今天的？我是偏心眼儿一点，可我们又不给你饭吃吧？你不照样长大了呀？我们对你没别的要求，你只要好好听话就行。那我亲生爸妈呢？那你就别想了，我们呢给你找过，没找着，估计啊是不要你，把你扔了。跟他们相比，我们可是强多了哟。疯了，说这些干什么？哎，我就是让他知道呀，他命都是我们的，得理听我们的呀。你太过分了，咱们这么做已经很缺德了，你至少对人家好点吧。哎，我哪过分？要他老实一点，我能跟他说这些啊？爸，妈今天说的都是真的吗？傻丫头，你妈呀是为你在怄气才这样说的，你别往心里去啊。关于你妈偏心这个事儿，其实我是最清楚的，委屈你了，爸保证以后不再让你受委屈了。爸，明天就是你生日了，礼物我提前买好了。你那根皮带用了很多年了，也该换换了。乖闺女，你呀是最懂事的。你姐要有你一半懂事就好了。好了。早点休息啊，我出去了。看着朱小梅已经被折磨成这样，还依旧记着自己的生日，朱红瑞被彻底打动了，他再也没法忍受朱小梅受到这样的待遇。可是另外一边毕竟是自己的妻子和女儿，他也不想因此和他们决裂，于是他决定悄悄地帮助朱小梅做一些事情。你奶奶在家吗？是小何呀，有什么事儿啊？啊，这是您的信。哦，嗯，谢谢啊。啊，没事没事，那没事的话我就先走了啊。哎，好嘞好嘞好嘞，哎好，你慢走啊。没事。妹妹，哎，小娟，陆林。人呢？奶奶，电话也没接，要不咱们去面馆看看？快行，快点，快点，快点！请问你们老板在吗？我就是啊。你是？之前那个老板把店转给我们了。哦，谢谢。小姐，怎么样了？奶奶，这门面转让了。转让了？这就奇怪了，他们两口子跑哪儿去了？不对呀，这不是朱小梅爸妈开的吗？没事吧？没事。谢谢。不好意思，你看，来来来，哎呦，真是的。我知道了，朱琳不是于小梅，
钟小梅才是于小梅。钟小梅？对，奶奶，你见过，之前那个女朋友。他忘了。钟小梅身上有个胎记，跟于小爱一模一样，我亲眼见过。当初我以为是巧合，现在看来，肯定是被人动了手脚。难怪小梅跟我断了联系，着急搬家，一定是怕我们发现真相。我估计，小梅现在被他们藏起来了。娘亲，你赶紧把钟林给我找回来，我要问问他到底怎么回事。奶奶，这还用问吗？无非就想冒名顶替，霸占于小爱的一切。这事情咱们不能着急，他爸妈什么情况我们还不清楚。现在最重要的是，要把他爸妈的位置给找到，不能打草惊蛇。那听你的，你要把你妹妹救出来啊！知不知道，今天我为什么约你出来？为什么？你看，咱们处了这么久，这关系应该确立下来。要杰哥，你看这样行不行？明天呢，我买点东西去看看你爸妈。虽然说不是亲生的，这养育之恩不能忘吧？是，肯定的。不过，我妈她最近生病了，回老家去养病去了。我爸倒是在。明天先约我爸出来吃饭吧。嗯，你看这第一次见家长，还是去家里边比较正式一点。这样，明天我买东西去你家拜访你爸。那也行。怎么，你不高兴啊？没有，我特别高兴。那个糖碗多炖一会儿哈，把那藕炖软一点。好，知道了。妈，来了来了。妈，小梅呢？哎呦，在屋里面呢。你说你跑过来干什么呀？她可什么都不知道啊，就知道你抢她男朋友。哎呀，妈，明天耀杰哥要来家里见你们，他之前见过你的，你先带着小梅出去躲一躲，不然被他发现了，一切都完了。你们怕我发现什么呀？不发现什么呀？你跟踪我？我要是不跟踪你，怎么知道你爸妈住这儿呢？把你妹妹叫出来，有事情问。妹妹？我没有妹妹啊。小爱，奶奶，小爱，小爱，别管着小爱，干什么呀，奶奶？我来看我的孙女。你孙女在这儿啊？哎呀，奶奶，我爸爸妈妈生病了，会传染给您的，赶紧回家吧啊！哎呀，算了，周丽，这不就是你的家吗？张玉兰，你不是还有个收养的女儿吗？在哪儿呢？你把她叫出来。我不知道你说什么呢。你们一家人谎话张口就来，我告诉你们，我们什么都知道了。你们要是不把人交出来的话，我马上报警。警察，爸，妈，小梅，出来。孩子，没事吧？你受苦了，你们怎么了？他们没打你吧？让奶奶看看。你就是我的小爱，她就是小爱。小爱，你知道吗？我是你奶奶，你亲奶奶。你想起来了吗？你小的时候奶奶带过你啊，小爱。你是我奶奶啊？对对对，我是你奶奶，我的小爱呀、啊。孩子，你受苦了。张玉兰，为什么这孩子也有胎记？二家，确实对不起，小梅是你的亲孙女。不过
求你看在我们把小梅抚养长大的份上，宽恕我们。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小梅，你还不知道啊？他俩不是你的亲生父母。对，他们不是。这事儿我是听我妈提过，只是我小时候的事儿，我想不起来了。小梅，这事情以后我们会告诉你的。现在你只需要知道，就他，你姐姐，冒出你的身份接近奶奶，想霸占属于你的一切。张玉兰，你们母女太厚颜无耻了，竟然拿我的老太婆当猴耍，我不会放过你们的。小杰，把他给我开除了，还有报警，把这两个骗子给我抓起来。好。等等等等，老人家。是你的亲孙女，你把她带走就是了，就放过我们吧，放过你们。你们怎么不放过我亲孙女呢？奶奶，既然已经真相大白了，我们就不要计较了。孩子，你心怎么那么软呢？不管怎么说，他们对我有养育之恩，奶奶也知道。奶奶本来想报答他们的，可是奶奶，您现在不是找着我了吗？您放过他们吧。行，奶奶听你的啊。看在小花爷的份上，我就不跟你们计较了。行，跟奶奶回家，以后没人敢欺负你了啊。走。爸，走吧。叔叔，那封信是你写的吧？我实在不想他们娘俩越走越远。但我实在没有办法，他妈不知道我干了这事儿，知道的话肯定跟我没完。叔叔，你是个好人，你放心，我不会让你为难的。爸，你们的养育之恩我没齿难忘，你们以后打算怎么办？这个家被他们娘俩糟蹋的不成样子，现在家也没有了，店也没有了，只有回老家去。要不把面馆买回来吧？当初你妈急于脱手，卖得很便宜，现在要买回来，可能丫头，这都是我们自作自受，不用管我。和奶奶他们走吧。爸，我会经常回来看你们的。